是在柜子上待着，看到地上的蜘蛛，二翠从柜子上飞了下来，一口吃掉了它。嘎嘣脆，那叫一个地道。看样子二翠的身体里含着鸟儿的血脉，没有办法，看着二翠吃的这么香，小美给她端来了一盘子的美味。没有腿的蚯蚓，也算今天的情人节没白过。这天，小美带着二翠出来下馆子，突然一个猎人背着野鸡出现在了这里。小美吓得赶紧让二翠躲进了厕所，然后关上了门。可没一会儿的功夫，等小美再次打开门时，马桶盖上只剩下了一双小红鞋。抬头一看，我的天呀，二翠居然从窗户飞走了。她跟着大雁群一路飞翔，因为第一次飞行有点手生，在扑腾了一番后，径直的从天空掉了下来，吧唧一下摔到了屋子里。好在二翠比较幸运，正好落在了床上。而焦急万分的妈妈找了很久都没找到二翠，出于关系，两人拿着行李动身朝着南方寻找二翠。而二翠这边，一个小女孩发现了她，小女孩看着二翠并没有觉得害怕，而且